今天手把手教你搞定苹果全屋智能的水电。准备阶段记住这10大万能法则，提前做对，后期各种智能设备随便加。1. 每个开关底盒里记得预留零线，这样后期换用灵活版智能开关，更便宜也更稳定。2. 厨房和卫生间的吊顶内预留电源线，方便后期安装人在传感器，实现人来灯亮人走灯灭。3. 窗帘和位置提前预留电源，不论以后装哪种智能窗帘，都不用担心供电问题。4. 扫地机器人位置预留电源，加上下水。5. 全屋 WiFi 覆盖，建议每个房间不好超6类网线，客厅最好留2根，后期不论是 AC 加 AP 还是有线 Mesh 组网都可以。6. 智能开关选支持接入苹果的，手机就能控制灯光。7. 网关实用中枢网关，它相当于全屋的大脑，断网了也能本地执行。8. 智能窗帘选可以接入苹果 HomeKit 的 CB 协议版，更稳定更省电。9. 智能音箱选择 HomePod Mini， 家电也能语音控制，一般客厅和卧室各放一个，覆盖更全面。10. 智能门锁选能接入苹果 HomeKit 的，回家自动亮灯，安全感十足。最后把所有设备统一添加到苹果 HomeKit，根据你的生活习惯设置自动化场景，一个真正懂你的家就完成了。